今天我们来说一说这个打呼噜，中医病名呢叫做鼻鼾，就像晚上睡觉的时候喉咙发出的雷鸣声一个症状。人怎么会出现这个症状呢？原因是多方面的，主要的还是人的咽喉部的组织结构不同，导致我们气通过咽部的时候震荡了我们的咽部黏膜发出的声音，我们叫做发呼噜、打呼噜。有的打呼噜呢声音较少，但是有的呢又呼噜如鸣，影响别人睡觉。那么从病理角度来说的话呢，可以说打呼噜也具有它的年龄段，比如上了年纪的人一般打呼噜就比较多，因为他年纪大了，咽喉部的组织松弛，然后呢会导致之前说的一个发病机理。再有一种呢就讲病态的打呼噜，比如一些体内各个脏器有病，这个会引起气道通过咽部的时候刺激了咽部的组织，然后发出声音。这是目前比较关注的一个问题，病态的打呼噜。那么我们怎么样能够预防和减少这个呼噜这个病症呢？如果说是生理性的打呼噜，因为它是与我们的睡眠姿势有关，那么我们就调整一下睡眠姿势。比如说到一年龄打呼噜是非病理性的话，我们就最好侧卧，改善这个咽部的气道，然后呢就可以解决这个打呼噜这个现象呢出现了。还有呢就是生活方面注意一下，就是饮食方面的喝酒、吸烟、吃了一些比较油腻的食物，都会引起我们咽喉部的黏膜水肿，然后呢会出现呼噜。我们在这生活上面去注意以后呢，也可以减少呼噜这个病症的发生。如果通过这些预防和处理，这个呼噜还仍然不能够解决的话，应该考虑是一种真正的病态打呼噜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呢到医院去做进一步的检查了，这个应该呢引起我们的注意了。这个病理性的打呼噜多半是什么病呢？一个是行为功能异常了，还有个是鼻咽部的病理变化了。如果一旦发生真正有这个疾病，还是比较重的，所以呢这个要引起大家的注意。关于这个呼噜呢，我们今天就聊到这。如果还有什么不清楚的，可以关注我的栏目，也可以留言。我是黄医师，下回见。